sing the song, I'll do the dance. You take the lead, I'll take your hand. Foxtrot or cha-cha, rumba or salsa, whichever rhythm you choose, I'm following you. Sashay and shimmy around the room. Fall onto me, slip into you. Our bodies twist and turn. You got my vision blurred, and now my mind's in a whirl. Keep on spinning me around, girl. 내게 일찜 아니야? 갈비찜이 아니라? 어? 진짜 물밖에 없어. 근데 보아가 손을 딱 씻고 있다. 굿 모닝 에브리바디. How are you? I'm fine, thank you. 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 work from home， 因为今天没有什么特别事情要进公司，然后因为我下午还有另外一个活动要出去，我想说啊算了，我今天早上给自己多半个小时睡觉，然后就是我早上在家工作完，然后下午再去外面的活动，这样子。今天是一个啪啪照人生，每次只要我决心要拍片，我就会鼻子过敏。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你知道拍片会紧张，紧张我就会鼻子过敏，这是一个借口。虽然说今天是 work from home， 但是因为我等一下还是要出去见人嘛，而且今天还要见客户，所以呢我还是要来 you know 整理一下。但其实即使不见客户，我平常还是习惯都会你知道 get ready， 因为对我来说那不只是外貌上面，还有你就是精神跟身体上心灵上面都有一种我准备好了崭新的一天这样子。那今天想跟大家分享我最近大概三个礼拜吧持续有在用的一套新的护肤品，那就是 Pola 他们家的 skincare。 我前阵子有拍了一支空空赏，就是 Empties 的影片，那个时候我有提到我用完了整整两支的洗面乳，那两条之后我就开始用这个我听人家讲过很多次的这个 Pola BA 洁面乳。它特别的地方除了清洁之外就有抗糖化的效果。我先解释一下什么叫做抗糖化，瞬间变成一个小教室，有没有？有的时候我们从外面工作一天，或者是上学一天，回到家会觉得脸有点暗沉、黄黄的，这就有可能是你的皮肤已经有糖化的状况。会造成皮肤糖化的原因有很多种，可能你常吃甜点啊、熬夜啊、作息不正常啊，都会导致你的皮肤糖化衰老。这支洗面乳它一支就可以做到抗糖化还有去角质的效果。因为去角质的洗面乳我最怕就是用完之后脸会很干，就很紧绷那种。但用了它之后，即使我不用 toner 也不会觉得脸很干。我现在皮肤是完全素颜的状态，只有刚刚用它洗了脸。我自己的话大概用了两三周吧，然后我觉得皮肤有变亮跟变柔软，然后之后你再上其他的 skincare 也会吸收的比较好。这样子一条是 100g， 然后我大概早晚各用一次，应该可以用到三个月都 OK。 以它的功效、它的容量还有我自己用完之后皮肤的那个感觉，我觉得 CP 值还是给过的。这边题外话一下，但你们知道其实血管也会糖化吗？这也是为什么我有时候觉得脸上的那个暗沉跟黄是从那个肌里透出来的。所以如果我们要做到深层的去黄跟抗糖的话，就真的要很深入了。这支 BA 的亮泽清洁面膜就是我这两三个礼拜非常忠实很认真的在用它，我大概一个星期用大概2到3次吧。那它的用法呢，就是你手跟脸都是干的情况下面，你大概挤一块钱大小的分量，然后呢平均的涂抹在脸上，然后避开眼睛跟嘴巴。然后第一次用的话就是稍微轻轻的在脸上按摩大概1到2分钟，然后你也可以搭配一些手势，就是让皮肤整个这样有拉提的效果。那这个面膜我觉得最特别的就是我用完之后是真的可以感觉到你的脸马上就白了一度的感觉。我这边放上 before 跟 after 给大家看，因为我刚刚已经洗完脸了嘛，我下一个 skincare 就会是这个 BA 的晶透精华水。这个呢也是用完之后脸会觉得很舒服，它质地这样子很水，稍微这样子拍拍拍它就吸收进去了。而且这个精华水我觉得有些精华水真的是冬天很保湿，但夏天真的是很烫。还有另外一个优点啦，是我觉得它收毛孔的效果蛮好的，就是接下来上妆看起来脸的会感觉有点柔焦感。最后因为今天要见客户，我会用这个 Wrinkle Shot Serum 去眼纹的一个像精华吗，我通常是晚上用啦，在眼下的地方轻轻的按摩进眼周，因为我眼纹其实还蛮深的。我之前在试用的时候，我完全没有 expect 到它的效果会这么明显。我真的没有在跟他骗，因为我试完之后，我有被这个 serum 就是啊圈粉。最后再用手稍微拍进去。妆前 skincare 就差不多到这里。现在只要在8月内到香港或是澳门的 Pola 门市出示我的影片，请大家截一个好看一点的图来哦，1、2、3。
OK， 好，就可以拿到清洁面膜的试用装，还有免费的手部护理。另外，新会员只要在 Pola 的门市或网店购买我刚刚提及的任何一个产品，就可以再获得到这个卸妆膏跟清洁面膜。我会把所有的资讯都放在下面的 info box， 但是毕竟大家的肌肤状态都不一样嘛，所以其实我会建议大家都可以先去门市体验看看，然后顺便换换小礼物这样子。今天不确定等一下的活动会不会在户外，所以打算戴一个鸭舌帽。其实我很少戴鸭舌帽的，因为我觉得我的脸好像不是很适合，我比较喜欢戴渔夫帽。最近对于银色的首饰情有独钟，今天的耳环也是银色的。哇，我的防晒不知道跑哪去了，随便抓一罐刚看到的，我甚至不知道它是不是佛身体的。因为我今天是要去工作的，我就不带着你们了，不好意思。但我会用我亲爱的手机。哎，你们看到有汪武在里面，我会带着我亲爱的手机捕捉一些美好的画面给大家看的，好吗？好。一人一晚 ，OK？ 你先，你一三五我二四六，星期日就八点十。No， 我在看罗 PD 嗰个啊，十五页。然后我第一眼就觉得佢完全系我嘅 type 咯。我都系，我惊出咗街之后啲人觉得我黐线咯，喺条街度见到哇。现在有一个，今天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活动，就是我们，今天是我们公司一季一次的季会。那每个季会我们都会有不同的活动嘛？那这一次呢？这是什么活动？我们要煮番茄炒蛋。不讲，还以为是什么小当家的节目。但总之呢，我们今天就是分了不同的组，然后呢，我们要就
就是用各种方法去说服我们的评审，说我们的番茄炒蛋是最好吃的。系、嗯，首先咧，琴日 Kenneth 已经开咗个 group 啦，然后 feel 到 Kenneth 系好好胜，因为佢见到琴日咧隔篱组 Vicky 嗰组咧，佢就开咗半个钟嘅会议。但我纯粹系见到觉得个都有 group， 我哋就要开个 group。系咯，我最近看到那个 group， 因为我站在外面拍摄，我最近看到想说，你们怎么有这么认真的吗？他们说其他组比我们更认真，真的哇，瞬间就激起了我的胜负欲，你知道吗？公有时其事，必先利其器。那我们为了要就是表达出我们的番茄炒蛋有多么的与众不同，多么的不一样呢？所以我就等一下哦，噔，我带了我的气炸锅。我哋呢個比賽咧，就會因為外觀啦、衞生啦、好唔好食啦，同埋個創新性嘅應該係去評分嘅。今日我哋都會有神秘嘉賓啦。其實都好唔好食。其實所有人大家都知嘅，說是神秘嘉賓，但其實我們所有人都知道。呢一個係有少少取悦他們心理戰咁樣，係啦係。希望今日成功。好啦，我們來加油啊！好老套啊，又下一次。一二三，加油！我哋要組名嘅喎，我哋要組咩咩啊？Hello， 大家好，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第一届 Press Play Hong Kong 厨艺大比拼。然后我们今天的主题是番茄炒蛋。你好啊，呢、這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組啦，呢、這個就係我嘅組員超型，呢、這個就我哋嘅組員 Amber。咁我哋嘅組名咧就係呢一個食曬有個，係啊，我哋有 dress code 㗎。唉，不拍了，不拍了，不拍了，不拍不拍，我沒有要幫其他組宣傳的意思。是不是識冷氣？一、二、三 ，We。항상처음설레이지널보러가는길도마치구름위지너에게하고싶은말을생각하다가나이렇게나가바보라는거我想跟大家说啊，今天晚上犯规，他为了你呢，他自己带了一个。为什么问自己带东西？他自己带耶。내마음이녹은것같아 Let's go out in the sun 느낌이왔어 Rhythm에 맞게 발걸음에 맞춰 Fly with the wind 우리길을 타 또 날아가지 못한 곳을 데려가줘 Time after time 사랑을 몰라 일이 너무 많아 우리 걱정은 나나는 널 보며 지금 말아 이제 조금 느낄 수 있어 yeah. Alright Feels good, you and I think we got something special And I don't need to try any harder It's just better, it's just good when I'm with you Alright, this feels good You and I think we got something special And I don't need to try any harder It's just better, it's just good